来外地参加朋友婚礼，错把我和伴娘安排在一间房，结果咱俩喝酒，你换衣服干啥呀？喝酒得穿战袍，知道不？不是，那咱俩就这么喝，那多干？哎哎哎哎！哎呦我那牙口真行啊！这不是吧？咱俩这么喝，是不是有点干吧呀？那你还想玩点啥呀？不是，我那意思就是。要不吃点啥呢？就是下酒菜啥的。吃点啥？我寻思你要玩点啥。那我去买去。不行，往哪走啊？你想？不是，那不，我不去买，你去呀。我也不去。为啥呀？别管为啥，你喝就得了。我告诉你，今天咱俩这些酒喝完之前啊，谁也不行走，咱俩就得锁死，知道不？我定点。不，咱俩锁死，咋锁死啊？来吧，喝吧。我不是左撇子，我用右手啊。